大家好，我是大力，欢迎收看 MaxOnner 大设计。洗衣机把我们从繁重的洗衣劳动中解放出来，早就是家庭的必备电器，但是仍然有很多地方用不上洗衣机，或者是压根儿就没有电能供应。为此，孟买的一个9岁小学生发明出自行车洗衣机。这款集健身和勤俭持家于一身的人力洗衣机，不用油不用电，50元就能造一台。该人力洗衣机是由废旧自行车和塑料桶改造而成的，锈迹斑斑的自行车只留下了车架和传动装置，而圆筒的中轴是通过链条连接在自行车上，只要踏动自行车，周轴就可以带动圆筒跟着转动起来。而在圆筒内部还有一个铁丝制成的小圆筒，只需要先把要洗的衣物、洗衣粉和水放入铁丝圆筒中，之后再踩踏板产生动力，以驱动洗衣机运转，踩个几分钟，衣服就会洗得干干净净。此外，它甚至还具备甩干功能，打开旁边的排水孔就会排空内部的水。不过这么洗一次衣服也是够累的，等洗完累得一身汗，又要换掉身上的衣服去洗了。不过要是健身房的每辆动感单车都搭配着这么一个洗衣机，如此一来，健身房就能同时拥有洗衣服和健身2种功能了。视频元素来自 Pretaya Edu Research Lab， 由 MaxOnner 创意公园翻译、剪辑制作。感受最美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 MaxOnner 创意公园。